大家好，这里是咕噜说。希腊有一位历史学家说过看到罗马人的成就，你一定想要知道到底是什么原因促使他们成功的。不知道观众朋友们是不是也有兴趣来听我讲一讲罗马的故事呢？凯撒、亚历山大、汉尼拔以及埃及艳后，这些历史上大家耳熟能详的人物都是来自于古罗马时期。现在这个英语1到12月的名字也是为了纪念古罗马的知名人物所取的。特别出名的这个美剧《权力的游戏》里面，冷面无情、骁勇善战的无垢者军团的原型也是来自于古罗马的历史。十字军东征、基督教的起源也是古罗马历史的一个部分。罗马在历史上分为罗马共和国和罗马帝国。罗马帝国呢又分为西罗马和东罗马帝国，始于公元前的509年，消失于公元的1453年。算一算它的历史一共跨越了接近2000年的时间。我们之所以说它是消失而不是灭亡，是因为准确的说罗马只是解体了。现在的英国人、法国人、意大利人，甚至是俄罗斯人，可以算罗马人吗？丘吉尔就说过没有罗马的凯撒大帝，就没有现在的英国。在罗马诞生的年代，整个欧洲的文化可以说是地中海文化，在地中海沿岸再往北可以算是蛮荒地带了。现在的法国、西班牙往上的北欧地区都是游牧民族。古罗马人又是什么样的一群人呢？说他们是一群，是因为他们真的就是一群人而已。创业之初都不好意思说他们是一个国家，他们的地盘也就比这个村子大那么一丁点儿，还很有限。历史学家说罗马建立的时候，论智力他们比不上当时的希腊人，论体力、论身材他们比不上当时高卢人和日耳曼人，论技术他们比不上当时的伊特鲁里亚人，再来论经济，他们也远远比不上当时的迦太基人。是不是很意外？就是这样一群说啥啥不是的人最终创造了罗马帝国。在长达2000年的时间里罗马到底成就了哪些伟业，又出现了多少传奇的人物？为什么这些只有罗马人能够做到？罗马不是一天建成的，同样罗马的历史过于庞大，寥寥数十分钟只能是窥其一隅。所以我准备用系列节目的时间来带领大家全面的了解罗马的创业史，看看他们是如何从一个小小的部落最终成长为统一欧洲的大帝国。感兴趣的朋友千万记得订阅我的频道，以免错过精彩的内容。这历史上总是有这样那样的传说，罗马的诞生也不例外，也是起源于传说的。他们还把罗马的传说写进了诗里面，叫做《伊里亚特》，讲的就是罗马的第一任国王的诞生。这个传说一开始说的是特洛伊之战，可能大家或多或少都听说过特洛伊之战。这个故事讲的是希腊人用木马藏兵攻破了特洛伊一座富饶的城市。那么城池被攻破之后呢，希腊人为了泄愤，在城里进行了大屠杀，整座城市不分贵贱，人几乎全部遇害。之所以说是几乎，那是因为其中就有一个人和他的家人逃了出来，这个人就叫做伊尼亚斯。他之所以能够逃出来，是因为他不仅有背影，他还有背景。他的明面上的身份是特洛伊王的女婿，而不为人知的是他还是爱与美之神维纳斯与凡人所生之子。至于是怎么逃出来的细节呢，我们就不知道了。观众朋友可以自己脑补一下，也可以留言讨论讨论。不过如果要讨论家庭出生的这个重要性伊尼亚斯也可以算得上是一个典型的案例了。伊尼亚斯逃出来之后顶着地中海的
狂风暴雨，经过了一路的漂流，最终到了现在罗马附近的海岸。这观众朋友可以自己想象一下，既然说伊尼亚斯是美神维纳斯的儿子，肯定人长得是高大帅气，不是凡人可比啊。所以呢，伊尼亚斯上岸之后就被当地的国王给看中了，向他表达了想要把女儿嫁给他的强烈愿望。伊尼亚斯作为流浪汉，要什么没什么，所以啊，他也没有拒绝国王，于是啊，就和公主结婚了。之后呢，他们生了一个儿子，叫做阿斯卡尼俄。等到这老国王去世之后啊，伊尼亚斯继承了王位。他为了纪念老国王啊，于是称当地人叫做拉丁人，因为他的岳父的名字就叫做拉丁纳斯，这也就是拉丁人的由来。可是啊，好景不长，仅仅3年之后，伊尼亚斯便被当地的情敌在战场上给杀死了。其实啊，在伊尼亚斯来到这里之前呢，公主其实早已经与人订婚了。那么伊尼亚斯被杀之后啊，继承王位的是他在特洛伊时候生的儿子，叫做阿斯卡尼。30年之后，可能因为自己啊也不是当地人，又或者阿斯卡尼觉得现在居住的这座城市没有风景名胜，于是啊就舍弃了这座城市，带着一部分人民啊去了别的地方，建立了一座新的城市。这座城市的名字就叫做阿尔巴隆加。您看啊，这是不是又是典型的没有困难制造困难？他也要上。这个叫阿尔巴隆加的城市，就是传说中罗马人的发源地。观众朋友可以留意一下这座城市的名字，因为后边啊，我们还会提到它。随后的一段岁月里啊，罗马人的祖辈便一直在阿尔巴隆加安静的繁衍生息。有一年啊，这座城市的平静被打破。阿尔巴隆加虽然只是一座都市国家，但是也避免不了人们对王位的窥视。老国王去世之后啊，这个王位就被他的弟弟给篡夺了。不过老国王留下来了一位公主，这位公主啊，那是天生丽质，明目皓齿，非常的漂亮。新任的国王，也就是公主的叔叔，没有杀死她，但是呢，他又为了防止公主的后代引发祸乱，他的叔叔啊，就让他去担任祭祀神明的女祭司。因为当时啊，女祭司是不准结婚的。然而意想不到的是，公主担任这个女祭司不久之后，就怀孕了，还生了一对双胞胎的儿子，取名啊叫做罗姆路斯和雷穆斯。传说啊，是战神马尔斯对公主是一见钟情，并趁公主在河边打盹的时候与其啊发生了关系。这个传说呢，尤其强调了公主醒来之前，马尔斯啊就完事儿了。看来啊，这个战神的能力啊也确实有点堪忧，大家可以自己脑补一下这个画面。所以说呢，公主本人也不知道自己怀的是谁的孩子。那么后来人们又是怎么知道公主怀的就是战神马尔斯的孩子呢？这或许啊是马尔斯喝醉酒说漏嘴了吧，也许真的是酒后误事儿。观众朋友们，你们怎么觉得呢？那么公主的叔父知道这件事儿之后啊，非常的愤怒，就派了人把公主啊关进了监狱，而公主所生的2个儿子也被他派人装在笼子里给丢进了大河，任其自生自灭。然而啊，好运总是会眷顾那些有使命的人。兄弟2个人啊，并没有沿着河流一路飘进地中海，装着他们的笼子被河边的野草给阻挡停了下来。2个快要饿死的小男孩啊，不停地哭，他们的哭声啊，引起了一只路过河边的母狼的注意。这只母狼啊，竟然喂了他们奶，他们2兄弟才侥幸活了下来。然而后来的故事啊，并没有按照狼人的方向去发展，养育他们成人的并不是母狼，而是后来被路过的牧羊人发现并带回家养育成人。大家看看啊，这段故事是不是和唐僧的这个身世啊也有相似之处呢？
有时候不得不赞叹啊，这个东西方人民的智慧啊，还是有相似之处的。这俗话说，大难不死必有后福。这两兄弟长大之后，竟然成了牧羊人的首领。当他们得知自己的这个身世之后啊，便带着牧羊人杀回了阿尔巴隆家，寻找自己的亲生母亲。毕竟啊，是战神之子，可能是遗传了父亲的军事天赋，他们很顺利的就攻破了城市，还杀死了国王。可是啊，他们的母亲却早已身死狱中了。不知道啊，这两兄弟是不是觉得阿尔巴隆家是一个伤心之地？他们并没有留下来，而是又回到了当初自己养羊的台伯河的下游，建立了一座新的城市，而这座城市就是现在的罗马。罗姆路斯和雷穆斯两兄弟啊，毕竟是传说中的人物。那么到底是谁建的罗马，现在已经无法考究了。不过可以肯定的是，这个人啊，一定是个天才。因为后来的学者啊，对罗马城的选址是赞誉有加。他们认为，罗马城地处意大利半岛的中心地带，地势绝佳，气候温暖，且兼具了南北的各种利于发展的优势。所以啊，它的选址可以说是意大利半岛上地理条件最优越的地方，没有之一。当时的意大利半岛上啊，除了有罗马这个小民族之外，还有两个强大的民族。一个是伊特鲁里亚人，一个呢是希腊殖民者。伊特鲁里亚人和希腊人在当时啊，已经在意大利半岛上建立了众多的城市，非罗马这种小民族可比。不管在人口上还是文明发展的程度上，都远超当时的罗马。罗马人在当时是要什么没什么，穷到什么地步呢？当时的伊特鲁里亚的商人啊，到罗马想和他们做生意，发现他们穷的连个水壶都买不起。就是在这种环境中，罗马最终成长起来，统一了整个意大利半岛。至于为什么罗马能在两大民族夹缝之中生存下来，我在这里啊，要先跟大家讲一讲当时的伊特鲁里亚和希腊殖民者的情况。伊特鲁里亚人啊，他们被称为谜一样的民族，因为他们的文字到目前为止仍然是个谜。他们来自何处已不可考，至少啊，后来的学者认为他们不是意大利半岛的本土人士。伊特鲁里亚人在历史上啊，是以技术出名的种族。后来啊，罗马吞并他们之后，获益颇丰。在公元前9世纪就已经开始制造和使用铁器。在罗姆路斯建造罗马的时候，他们就已经有了城市排水工程技术。他们喜欢把城市建设在300到500米的山丘之上，以有利于防守。例如啊，现在仍存在的丘吉、奥卢比亚等城市，可是他们的性格却一点不像工程技术人员。从后世对伊特鲁里亚人墓穴内的壁画来看，他们貌似爱好和平，讨厌战争，但事实上啊，他们经常因为海上的霸权与迦太基人和希腊人发生战争，而且他们还有用人做祭品的习俗。后来在罗马盛行的人兽之斗就起源于伊特鲁里亚。顺便提一下，我们现在使用的英文字母最早就起源于伊特鲁里亚字母。公元前8世纪的希腊人政治上从农牧为主的王政时代转变为以贵族统治的都市国家，经济上啊得到了快速的发展。可能啊，保暖思淫欲这句话确实是至理名言。人口相应也急剧的增加了，希腊本土的土地已经无法满足人民的需求，他们不得不走出国门，自寻出路。公元前8世纪是希腊殖民扩张的鼎盛时期，他们的殖民啊遍布了地中海，东起黑海，西至现在的西班牙。值得一提的是啊，现在的西班牙的马拉加和法国的马赛就是当时希腊人建立的殖民城市。希腊在当时啊已属于具有高度文明的国家了。罗马人此时啊能够在两个强族之间生存与发展，并非源于人与人之间的尊重，而是有2大原因。一
是伊特鲁利亚人和希腊人都已经具有了一定的文明，他们能够制造商品，并且互相的贸易。而罗马人的时间呢，主要是用于种田和放羊。当时的罗马可以说是贫穷而且落后的国家。伊特鲁利亚和希腊的商人啊，去找罗马人做买卖的时候，发现这罗马人穷的连个水壶都买不起。所以说，谁会没事儿去抢一个乞丐呢？第二个原因就在于啊，罗马的位置。罗马城啊，在伊特鲁利亚和希腊殖民地的交界处。但是罗马人对穿梭于其领土内的希腊人和伊特鲁利亚人并不在意，他们的主要关注点啊，还是在羊的身上。也就是说啊，罗马虽然夹在两大强国的中间，但是罗马人没有影响到他们的通商路线。此外啊，伊特鲁利亚人注重防守，喜欢将城市啊依山而建。希腊人呢，因为喜欢通商的原因，喜欢建立靠海的城市。而罗马呢，是以7座山丘为中心的平地城市，既不利于防守，也不临海，便于通商。所以啊，伊特鲁利亚人和希腊人无论从哪个方面讲，当时啊都是对罗马提不起兴趣的。那么罗马人建立国家之后不久啊，就与周边的民族发生了战争。公元前的753年，那年啊，罗姆路斯18岁了。这个年轻人带领着曾经跟随他攻破阿尔巴隆加的3000名拉丁子民建立了罗马。可能啊，传说是为了证明罗姆路斯的创业之路是彻彻底底的白手起家，所以啊，设立的剧情是这群人都是男人，连女人都没有。这男欢女爱才能繁衍后代，没有女人这怎么能行呢？依靠自由恋爱从别的民族带回来女同胞显然是不靠谱的。当时罗马人的条件啊，不是倒插门就算是好的了。所以啊，罗姆路斯将掠夺妇女的工作很快就提上了议事日程，不然啊，这个国家可能就只有他们这一代了。可是罗马人左右一看，上门明抢，好像谁也打不过。罗姆路斯想了一个计策，他以祭神为由，邀请了附近的萨宾族全体前来观礼。当时啊，有约定俗成的习俗啊，不管是什么民族，在祭神的当天是不允许发动战争的。所以萨宾人也没有什么防备，带着礼品，兴高采烈，手舞足蹈的，就去了。在祭祀的过程当中啊，罗姆路斯突然下令，罗马人抢夺萨宾人在场的年轻女子。这个慌乱中啊，萨宾族的男人啊，基本上全都逃走了，女人都留了下来。罗马人抢夺到萨宾族的女人之后啊，并没有玩敬事培育，而是明媒正娶，全部把这些女人啊娶回了家。这没有拿到聘礼的萨宾族啊，先后4次上门，可是罗马人穷的连水壶都买不起，哪有聘礼呢？只有大打出手。罗姆路斯怎么说啊，他也是战神的后裔，非常的有军事天赋。而且啊，他发明了一种沿用到罗马灭亡的编组制度——百人队制度。在罗马人与萨宾人第4次交锋的时候，当初被抢的萨宾族的女子啊，已经做成了罗马人妻子的事实。他们反而前往萨宾族的阵营啊，劝说自己的家人停战。于是啊，罗马人和萨宾人停战了，并且签订了合约。可能啊，这合约上有赡养老人的条款，萨宾全族啊都去了罗马定居。不过这样的话呢，罗马就有了2个国王，一个是罗姆路斯，一个是萨宾王提乌斯。罗姆路斯建立罗马时候，政治体制是按照国王、元老院、公民大会3个大部分设置的。国王是全国的最高权力者，由公民大会投票产生。元老院是国家的机构，但是成员是由国王选择，类似于私人顾问。这些人啊，最早叫父老，后来才取名为贵族。他们的身份啊，并不是官员，意思啊是在政府部门上班的人，并不是公职人员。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够理解这种做法？对此有研究的朋友，可以在评论区留言科普一下。萨宾族来了以后啊，双王的格局并不矛盾，因为不久之后萨宾王就战死了。
大权又全部回到了罗姆路斯的手中。就这样，罗马完成了第一次同化其他民族的行动。后世的学者说啊，罗马强大最主要的因素就是同化战败者。这公元前的715年，罗姆路斯在位39年之后，在一次阅兵仪式中啊，突然天空是乌云密布，天降大雨，电闪雷鸣，人们既看不见也听不见。等到这大雨停了之后啊，罗姆路斯就消失了，只剩下了空空的宝座。传说啊，罗姆路斯被召回了天堂。实际上啊，有史学家认为罗姆路斯是被元老院给暗杀了。由于其丰功伟绩，罗马人就奉他为建国之父。这就是罗马的起源了。请注意，这是传说，是否是真实啊，已经无法考证了。例如后来罗马人遇见希腊人之后，希腊学者告诉罗马人说，特洛伊是在公元前13世纪灭亡的。这罗马人瞬间就懵了，中间还有400年的历史去哪儿了呢？期间还有各种各样的说法，我就不打算一一的道明了。不难理解的是啊，人的力量是有限的，神的力量是无限的。因为他们或许啊仅仅存在于人们的想象之中，我思故我在，我思神故神在。当然哈，你思钱，钱可不一定在。中国的皇帝呢，需要赋予自己真龙之子的身份，而欧洲的始皇也需要赋予自己神之子的身份。或许只有这样，才能有足够的权威和说服力来统治天下吧。罗姆路斯建立的王权制度啊，一共只经历了7代国王。之后啊，罗马进入了共和国制度。到罗马共和国，罗马的故事啊才真正开始。下一集啊，我们会向观众朋友们讲罗马进入共和国前的故事，是什么原因导致了在那个年代罗马人会废除王权制度，而使用民主制度来统治国家。那么今天的节目呢，到此就结束了。大家千万别忘记订阅咕噜说，以免错过了罗马下一期的精彩故事。